相信我，在冬天到来之前，我一定会去找你。箱子真的都快要塞不下了。虽然乌兰市有些偏远，但我听之前去过的同事说了，那边的条件不算差。就你准备的这些东西，完全足够了。哎，你先等等。你不只在担心那里的天气是不是？这次的任务是有些突然，但你放心好了，这次只是常规任务，很安全的。可以实地参与鸟类保护，还有机会看到最近迁徙过来的遗鸥。看起来就很有意思哎，报名方式也很简单。我是很想去，但这个时间……说的也是。不过，工作上的时间也不是没有调整余地的。
你先去，我到时候协调一下，看能不能和你在那边会合。这下总算高兴起来了。遵命。相信我，在冬天到来之前，我一定会去找你。还好，我看给你发消息一直没有回音，就猜肯定是信号不太好。你又是第一次来这里，人生地不熟，我当然会有些担心。我没有小瞧你了，只是我们有段时间没见了嘛。你也可以把这些都当成一个借口。其实我只是想再早一点见到你。一路赶过来辛苦了。我也是来了这边才知道，乌兰市这里也有一处遗鸥的栖息地。只是现在他们大多数已经迁徙到了金海市那边，所以我就想着邀请你过来，我们可以沿着它的迁徙路线一路开到金海市去。那今天先好好休息，明天一早咱们就出发。你这到底什么反应嘛？你，那你看吧。本来两地隔得也不远嘛，这还是我们没有正经赶路，而是沿着遗鸥迁徙的路线一直在走，不然应该更快就到了。怎么了？当然了，那个时候你问我遗鸥相关的事情，我正好了解到相关的公益项目，就问你要不要一起参加嘛。还会变得更好的。哎，夏燕，
真的是你！秋磊，是我，没想到老同学这么多年没见，你还记得我？你不也认出我了吗？哎呀，真是不敢想，咱们都多少年没见了。是啊，一晃真是好久了。哎，这位是？哎呀，你好，我是秋磊，夏燕的大学同班同学。我是听到你们聊到乙欧，才发现居然是老熟人，是不是打扰你们了？啊，不了，谢谢你们，我已经吃过了。和乙欧有关？啊，对，我现在在野生动物研究所做鸟类生态研究。是啊，但我不像夏燕，一直是我们专业的风云人物，学习又好。本科的时候，我发现自己并不喜欢整天对着实验设备，所以研究生就转了生态学方向。那看来你现在找到了真正感兴趣的方向啊。话是这么说，但和之前整天泡实验室又是完全不一样的累了。我们研究所最近在重点追踪乙欧种群的秋季迁徙，大部分个体都顺利抵达越冬地了，包括金海湿地那边，但也有几个信号在途中消失了。有多少只？数量不多，就7、8只的样子。但冬天马上来了，每一只健康的成年乙欧对种群恢复都至关重要。我们担心它们是不是受伤了，或者遇到了其他麻烦。哦，的确是个棘手的问题。那最后的信号就在这附近？对，信号最后消失的区域离这个营地大概就10几公里。乙欧是水鸟，这边也有面积不小的水域，的确有可能藏身在这儿。是啊，但我们研究所人手紧，只能分派我们几个小组在附近找，看看有没有什么线索。这么大块地，就我们这点人，还不知道要找到什么时候去呢。所以我才会一听到你们说起乙欧就，哎呀，这也算是一种职业病吧。目前还不确定，但时间拖得越久越不利。既然你们人手不够，我们能帮上什么忙吗？我们正好在这边休整，没什么别的安排。今天一路过来，对这片地形也有些印象。多2双眼睛，搜寻范围就能大很多。啊，真的吗？那太好了。这片区域范围不小，我们正愁人手不够，分不过来。你们愿意帮忙，真是再好不过。我给你们简单说一下情况和注意点。来，你们看，信号最后的消失点就在这一片。要不要先休息一下？
别害怕。我来吧，毕竟刚刚是我带他回来的。哦，没想到他这么亲你。这次运气真是不错，这么快就找回了所有的遗欧，而且他们除了翅膀受伤也没什么大碍，真是不幸中的万幸。这一次真是谢谢你们，没有你们的帮助，真不知道这只蚁鸥还要受多少苦。没事，能帮到你们就好。那你们接下来的计划是什么？我记得你们之前说过，是要去金海参加一个蚁鸥保护的志愿项目。不过志愿计划很快就要开始了，我们耽误了这么久，再休整休整也该离开了。夏言，你现在应该没有继续从事生物工程相关的工作吧？大学毕业后，我就回到未名市做了私家侦探。还真是啊！我之前听邢老师说过一次，但一直不敢相信。因为夏燕和我不一样啊，既有天赋又有兴趣。那时候，大家都在想你什么时候会发顶刊，将来是去哪个老师那里继续深造呢？谁能想到，你现在摇身一变成了福尔摩斯夏了，这弯转的也太大了吧！也还好，就是选了条更想走的路而已。能追随自己梦想当然很好，只是我们这些老同学看着，多少觉得有点可惜。要是夏燕一直留在实验室，现在起码是个 PI 了吧？你这话说的，首席也没那么好当吧？但你可是夏燕。你这么一说，那我先去看看，回头聊啊。这家伙虽然成为了研究员，还是和以前一样冒冒失失的。你刚刚说的那些话，怎么从来没和我说过？我一直不知道，原来你是这样的想法。
你已经把我想说的都说完了。我现在走的这条路，就是唯一的路。老同学见面惋惜几句，老师们当初有些期望，这些都很自然，我能理解。什么？今天天气还行，风也不大，很适合试飞。来，试试看。哎，没事的。看来还是我们太心急了。让他缓缓吧，我觉得他还想再试一次。天哪，他真是太心惊下咽了，哪像野生的濒危鸟。唉，等你们走了，他一定会很伤心。我想，要不等他彻底康复，我们再离开吧。如果能这样的话，那就太好了，对他的康复肯定更有帮助。你听到了，我们会留下来，继续陪着你的。你准备好了？那就去吧。这个嘛，是我和他的秘密哦。你们确定要留下吗？那你们那个志愿活动……嗯。其实我们现在这样和志愿者也没什么区别嘛，而且能帮他重返蓝天，意义一样很重大。谢谢你们的支持和理解。其实我在露营地刚看到夏燕时，真有点不敢认，他和大学那时候已经像两个人了。
是啊，是我弄错了，其实他从来没变过。秋磊，你看看这个数据是不是有点问题？这个血液分析仪的参数老跳，这一批血常规数据都不太对劲。我看看。红细胞压积和血红蛋白浓度都有些低啊。是，这一般指向贫血，但你看 ，MCHC 和 RDW 的变化又并不符合规律。确实，看来还是再取一次样比较好。其实这个就算不问我，你也知道该怎么处理吧？还是要确定一下比较好，毕竟我也很久没接触过这方面了。你……我去找人采血。小燕，你休息一会儿吧，午饭不是都还没吃吗？好，我等你。哎，你来了，是不是等一会儿了？走了，正好肚子有点饿了。哦，什么？只是想到刚刚的实验流程有一些不妥的地方，没什么事的。你刚才要说什么？哦，有舍就会有得呀，挣扎纠结都是难免的。可我没有后悔过。我明白你的意思，但做出这个选择，并不艰难。啊，来了来了！至少对我来说是这样的。你之前说，看我全情投入的样子，有了一些不同的感受。我想知道，到底有什么不一样？那你想象中，我是什么样子？你最近是不是看了什么奇怪的书啊？其实科研大多时候就是这样，说不上枯燥，但一定是厚积薄发的。很多时候就是重复，没有你想象的这么刺激。
其实这2条路真的很难比较。即使是现在，我也无法笃定地说，自己的选择是最优解。但，一定要做最正确的事吗？如果当初我们没有在那次去鸟类观测基地参观的时候捡到花生，我就不会如此了解鸟类的习性。如果不是因为花生，我也不会那么了解遗鸥以及相关的公益项目。如果没有此前种种，就不会有现在的我们。从前的我年纪太小，没有意识到生活本来就是由无数个因为和所以串起来的。但现在我知道了，即使是小小的一粒种子，总有一天会开出美丽的花。下一朵，和你一起在某个难以预料的时刻发现的那一朵。不过，你明明知道我最初想要的答案是什么吧？时间也不早了，我们回去吧。之前我还有些担心他能不能在寒潮来临前重新踏上旅程，现在这个时间刚好，应该能赶上。因为他之前受过伤，情况比较特殊，所以我们给他佩戴的这种脚环装有定位芯片，这样如果再有什么危险，就能早点找到他。来，给你。哎，对了，你们要不要给它起个名字啊？不用了吧？对它这样的野生鸟来说，和人类保持距离是非常有必要的。起了名字就太有仪式感了，如果它真的记住了，反而不好。它应该早点忘了我们这段小插曲，毫无眷恋地向前飞。你该离开，去找你的家人和朋友了。飞吧。对，离这边最近的越冬地就是那里。其实你们还是有机会的。什么？哎，二位，你们的志愿项目已经尾声了，你们对我们金海湿地公园感受怎么样？项目安排很有意思，在保护遗鸥这方面
也能看出有很多成果。啊，听邱研究员说，你们是因为救助了一只受伤的EO才在路上耽搁了。这样的善举，我们大家都很受感动，能够邀请你们来这里，也是我们的荣幸。真的严重了，只是举手之劳而已。那就希望像你们这样愿意提供举手之劳的人越来越多，以后的未来一定会更加美好。啊，不过，其实我们都有一个很好奇的事想问问夏先生，你也是研究所的吗？那倒不是，怎么这么问？哦，因为看你这段时间参加志愿项目上传的各类实验报告，非常专业又严谨，所以……我本科是相关的专业，有些习惯就一直保留到现在。原来如此，那我就不打扰你们自由活动了。湿地公园的开放时间，二位应该很清楚。我们在这边散一会儿步就会离开。毕竟我们自从来到这里，每天都过得很充实。好在这片湿地的生态越来越好，他们的付出也都得到了回报。鸟，西边，是不是有啊？我的天，好大一群呐！之前就听工作人员说，最后一批越冬的EO快来了，没想到。没，离得太远了，实在是看不清。离公园关闭还有一段时间，我们去那边找找看吧。我们就要离开了，或许这就是最后一面。看看这个。当时我们分开的时候，秋磊不是给小优装了一个有定位芯片的脚环吗？后来秋磊也给我开了权限，让我们可以临时调阅一次他的飞行轨迹。我想，放在今天用，最合适不过了。我原本是想，
真的，我看。他的位置就在。是他。嘿，我们在这儿。他做到了。他飞得可真好呀。秋磊知道了，也一定很为他开心。即使再也见不到也没关系。以后别再受伤了。你要飞得高高的，远远的，自由自在的，一直飞下去。稍等。你别说，他描述的还挺有画面感。小优大显神威，一翅膀扇跑3只抢地盘的野鸭。你就这么好奇啊？我给他讲了一个故事，告诉他，我也曾有迷茫的时候，害怕如果向前飞我会受伤。但我很快就想起了一个人。我知道，如果我用这样的问题去问他，他一定会用尽全力鼓励我。他会帮助我找到飞起来的勇气和决心，也会告诉我，就算真的摔下来了，也不必怕。他总会向我飞奔而来，稳稳地接住我。那可不好说，万物有灵，心诚则通。你不信的话，下次给花生讲一下，实验一下，看他能不能听懂，不就知道了？
当我感到脆弱的时候，就重复你的名字。今天我收到首都大学少年班的入学通知了，我等下就要出发第一次任务了。等我回来。总算打通了，能听清吗？不卡顿吧？不知道是不是因为这边离市区太远了，信号一直都不太好。你能听清就好。本来是打算在家好好休息的，毕竟刚出任务回来没多久嘛。但转念一想，冬天难得有像今天这样好的天气，花生又在家懒散那么久了，趁着气温回升，带他来郊区的公园溜溜，减肥。没想到刚把他放出来，他就自己飞了好几圈呢，现在哪还顾得上我呀？看到他在天空翱翔，我就会想起那只小伊鸥。他会不会在湿地公园成为一代霸主了？又会不会也变得和花生一样圆滚滚的呢？哎，花生，不要，那个不是给你吃的。哎，你，不知道他是不是太激动了，刚刚居然偷吃旁边小朋友的薯条。花生，花生，你先回来，我保证不教训你，还给你好吃的。你瞧，居然连好吃的都诱惑不回来了。看来他这个冬天实在是憋坏了，现在还没尽兴呢。那我们等会儿再聊，我得先去教育一下这只小鸟了。等你下班见了。